天就正式为云烟筹款义卖义拍这些所有的收藏品。明天下午2点我们准时开场，欢迎大家就是到现场也可以，或者关注手机群里面，我们也同步线上线下同步开始。希望各位上场人物慷慨解囊。这次也是要谢谢各位捧场，谢谢主办方，谢谢李拉妹。我们谢谢大家，我们每个人都很用心的在，谢谢 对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每个人，当然包括谢谢我们自己，真的我们很用心在做这个事情，也要谢谢你自己 ，OK， 呀、yeah, ，对对对，谢谢我们的民国之对对对对对，我们我讲白了，我们现在这几个人都很用心，这几天我们所有手上东西基本放卸了，都为这个事情那个感谢、啊。大街 ，OK， 对对对，对对，明天有空的话，尽量到现场。对对对，对我们加油打气也好。对对对，尽量到现场。对对对对，这个是，就是献出我们的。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对对，大爱无疆。没有到现场也没有关系，在群里面记得买。对对对对对，关注。方面没有关系，记得关注。记得的话，喜欢的东西。有喜欢的就尽量对对购买多。你看，你不要看，这个就是我们整个团队的功劳。你看 ，Paul Yu 跟 Jack 就是在那边布置，对，你看你布置这个样子，真的很有杰士德的感觉，我觉得挺自豪跟感动的，是不是？哎，我们这好像一个来到一个不一样的，哎，就是真的杰士德的感觉。对对，我东西怎么说？我们事情我们是正儿八经。对对对对对，其实东西也是不用心在做。对对，真的很用心，可以感受到的。希望大家也感受到，然后就是为云烟献出一点爱心，也是我们美东收藏界的一个力量的显示。对不对？好 ，OK， 好，明天见，2点，对对，明天2点，我们12点就准时在这里了，对对对对。放心，大家东西的话，对对对对，不是什么国宝级的，对对对，但是东西都是很精品，对对对，很老，精品级，很舒服，这是对对对，欢喜，对，我们很欢喜去做这个事情，对对对。好的，好的，好。